原标题装备精良的东北军，后被蒋介石改编成几个军，军长都由谁担任。东北军的前身是张作霖领导的奉军，在张作霖死后由他长子张学良接任，不过后来张学良归顺蒋介石，从此奉军正式改编为国民革命军东北边防军，简称东北军，当时兵他不多有30余万。东北军在张作霖治理下可以说是装备精良，东北军拥有陆军、空军、海军，就连当时蒋介石的革命军也没有空军、海军。在武器装备方面，当时东北拥有全国最大的工兵厂，一个月下来工兵厂可以生产追击炮80余门、炮弹4万发，还生产了各种枪炮，这也是为何日本人对东北虎视眈眈。而空军鼎盛时期有300多架飞机，而空军是张家父子的心血，而空军在第二次直奉大战中发挥巨大优势，让张作霖对空军是爱不释手，像后来抗战英雄高志航就是从东北空军走出来的。再来看看海军，当时东北海军主力舰海银号是当时我国最大的巡洋舰，除此之外还有江力、定海、永强等战略舰，大小战列舰加起有27艘。如此装备精良的东北军在918事变中竟不放一枪，丢了整个东北，丢了东北的东北军成为一支无家可归的军队，但蒋介石也忌惮20几万的人马，于是让东北伐去打红军。蒋介石心里想，无论哪方赢哪方输对自己都有好处，但蒋介石没想到的是张学良与杨虎城发动了西安事变，让自己攘外必先安内的政策彻底改变。虽然张杨两人目的达到，但从此过上了软禁生活，而东北军的命运也发生改变。在张学良被蒋介石扣押后，群龙无首的东北军发生内讧，相互残杀，如东北元老王以哲、徐芳等人就是死于内讧中。一盘散沙的东北军不再有昔日的辉煌，后被蒋介石改变，东北军番号取消，剩余人马全划归蒋介石的国军。整编后的东北王共编成6，各军分别为49军军长刘多全、51军军长于学忠、53军军长万福林、57军军长缪芷流、67军军长吴克仁、骑兵第二军何柱国，这些后来纷纷走上抗战前线，为歼灭外敌而战斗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